各位网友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大家谈谈美国鸡蛋的这个涨价的问题。说到美国鸡蛋涨价，我觉得比较典型的地区还是我身处的加州。加州是今年鸡蛋涨价的比较狂飙的城市，也就是在去年的11月份和12月份的上旬，超市鸡蛋基本上都在3块多、4块左右，均价应该是接近4块。从这个12月下旬，特别是一月份以后啊，这个鸡蛋呢就出现了这个大幅度的上扬暴涨。那么现在的均价基本上都在7块钱左右。刚才我说了，这个鸡蛋暴涨呢，主要是指的是这个加州。那么加州它为什么会暴涨？还有两个原因，实际上是。第一个原因就是12月份呢发生了这个大规模的禽流感，所以说呢，当地就是屠杀产蛋的母鸡，所以说呢，造成这个产蛋鸡啊的这个数量呢，就是说严重的不足。第二个原因啊，我认为才是真正的主要原因，就是这个加州呀，在2018年就立法，说不允许笼养鸡产蛋，所以说你所卖的鸡的鸡蛋的鸡必须都得是散养才可以。这个法令呢叫12号法令，从2023年1月。开始呢正式生效，那也就是加州你2023年1月开始你再卖售的鸡蛋呢，你就不能是笼养鸡的了，必须是散养的鸡。所以说呀，它那个散养鸡的数量就特别少，据说呀全美的散养鸡也就占到不到30%左右。因此上说也导致到鸡蛋的短缺的原因，就是这一条我觉得是个最主要的原因，因为它散养鸡马上跟不上来，而且散养鸡本身成本就特别高，所以说这个价格能不能够降到原来的2-3块钱都值得怀疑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是散养，大家都知道散养鸡的养鸡密度啊，那就比笼养鸡要差多了，产蛋量也要大幅度下降。况且说今年一月份正式生效这个散养鸡以后呢，你不是散养鸡的鸡蛋你也调不进来，所以说呢就导致到这个鸡蛋比去年12月上旬或者11月中下旬都高的原因啊，就是这条法案非常吃劲。所以说在当地啊，特别是在我所居住的这个城市啊，奇诺市呢，没有出现老百姓的这个抢购风、囤购鸡蛋的风，也就是没有任何性的恐慌。那大家还是该买照买，该吃照吃，都非常的淡定。市场供应呢，也比较充足。这就是真实的情况。